Hello， 卡梅娜，这边是不是很美呀？你看，我今天来到琵琶湖哎，台东琵琶湖哎，琵琶湖还请我吃凤梨，今晚直播不赢呐。哎，这美女，好啦，那个哇，很开心，我们中午就来到了森林公园。哇，这个景超美的，我刚才拍了好几张哦。凤梨好吃哦，凤梨好吃哦。那个。你看它的湖面那个照起来很像一幅画，有没有？那个下湖是有没有？今天好像现在这次来的水比较少，上次水比较高不过也是很漂亮。我去路那一边，我们往那边走。樱花节，丽英姐姐啦，摕这个王来啦，给我吃啦。先来过去那边哈。今天这样子天气来录也是很好看。来，去那边，我觉得它现在正好是这个天气的话，是正好是有一点点这样子，好像是那个树木看起来这样有点翠绿色的感觉，还有那个残的像枫叶，它好像又不是枫叶啊，可是就是有点那种黄黄的，那颜色搭配起来蛮好看的，很像一幅画。哎，真的是那个。琵琶湖真的是很漂亮呢，我觉得很美呢，难怪它真的是很多人都喜欢来这边一探究竟的。看它湖面，你看，好清澈哦，有没有？水池看起来很干净的感觉很漂亮。我今天来就是要来拍这边，超美的。我们其实台湾也非常的漂亮，外国的朋友们如果有喜欢来台湾玩的话，你要记得来台东。我们这边还有一个琵琶湖，很漂亮那个从森林公园进来。很美，你看它这边的话，我觉得这边看起来就很漂亮，很适合拍照，还录影。你看，那边树木有点黄黄，有没有？有点那个橘黄色的，跟那个绿色搭配起来，颜色非常好看，非常美。进来去那边看看哈。今天是2018年，今天是12月20号。有没有在琵琶湖？那一群在那边吃野餐，你看，那边吃野餐，你看，他们都不敢上镜头，因为我今天这一次带他们，是他们带我来，这是他们带我来的，这都是这一挂是比较害羞的啦。看，哇，你看我跟你讲来琵琶湖的话，一定要从这边照，这边拍照，这个景这边拍起来很漂亮。你看它这样是你要从这边这个整个取景，你要拍琵琶湖要从这边整个取景，有没有？看有没有？从这边要往前面，这个是现在是差不多下午1、2点的时候，那如果到下午的时候黄昏的时候又是不一样的景，这是现在是大太阳的那个，这个景是这样比较亮。看一下，很漂亮吧？你看，有名的琵琶湖哦，超美的，有没有？像镜子一样，好美哦。天气也是，你看，天气很好，拍一下。最主要是它今天这样子的话，看起来那个树木啊，有点那种，它不是枫叶，我不知道它是什么树木，不过就是看起来很好看，很漂亮。看今天的水，你看多亮啊！你看。你看水很漂亮你看清澈呢，水不？水好，等一下我们要再去别的地方。这边我们是上次我们是3、4年前的话，是进来的时候是骑脚踏车进来。那今天我们是用走路进来里面逛，我觉得用走路进来里面逛还不错啦。就是说，今天他们从这个树荫下这样子慢慢的这样子进来逛园区的话，其实感觉上还蛮凉爽的啦，还蛮凉爽的，所以也不一定说一定要进来用骑脚踏车或是机车了，看我拍那个下面那边给你看看那个绿色的很漂亮，你看你看有没有？漂亮有没有？镜头不会掉下去吧？手机那个的真正换新的你看有没有很漂亮你看。很透彻，可以看到下面的树，那个好像不是。